换个后碟刹片本来挺简单的，这个脚刹棒。这样粘回去还是会卡，这时候就要放点这种润滑脂了。好在这车主是懂车的人，也好说话。如果遇到不懂的、不讲理的，肯定让你白干。因为人家来是好好的，就是因为换了碟刹片嘛，导致没有刹车。不过懂的自然懂，修这种问题最怕遇到无赖。碟刹片是车主自带的吧？我只收了车主50块钱工时，不过那个刹车油是我自己的。你们觉得这个收费合理吗？好的。